博斯曼型材加工中心是一种用于线型材料宽度在有效范围内加工的数控机床，可以对工件进行洗削、钻孔、拱丝等操作，减少装夹次数，加工过程数字控制，能够保证零件的尺寸精度和表面光洁度，自动化程度高，可连续进行加工，缩短加工时间，提高生产效率，可根据不同的工件和加工要求进行编程，适应各种复杂零件的加工。